哦，高空崛起啊！手机就放在那边了，然后是看。哦，好大声哦！好爽哦！真的好正哦！正翻了！猛按，这20分钟猛按就对了。20分钟猛按。哇，好，我要改录影了，我不管，我要录影。哇！高雄人的大睡前啊！哇，无力了。高雄人的大睡前，神奇！哦，大颗的，超大颗！好像打雷。没了啊？不是20分钟，变20秒了。 20发而已啊20秒，20发是20发。还有，下一波吧，要等。一波的。那我先停录影。啊，有了！来吹了，来找那个吹了哟。Very good。我觉得我手机录的好漂亮哦。比跨年晚会还好看。我改全景好了，这样比较好。多回音呢，有点。哇！那边也有小碎炮。那是给那个没有进来的看。我就是要看。哦，超大的，这个我超喜欢漂亮，掉下来。这拍起来一定很漂亮。这个我就喜欢这个。要拍到吗？有，这个有，那个拍的，超大的，哇！彩色花。还有火花都掉下来。哦，射到没有？炸开！哦，这个是好，这好亮哦。Magic。这个。哇！真的好漂亮。不行了，我撑不住，我动不了。我要赶快用那个一般的拍照了，太专业。国松这么漂亮，竟然是跟我们在一起。有点悲剧。对啊，按你女朋友的。不要呢。自己滚去史杜比整。你不有我超像那个人家拍的。这太屌了，这个。国松录影啊。你录啊，我们来拍照，分工合作。等到他一炮打上去最大那一炮，我们再来录好了。而且风是往那吹，不会有烟，就不会乱跑。
效。嗯，有路径的，跑在路径。啊，你在前面，你站在前面那边。对。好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你站着，等一下哦。下一波了。还要等下一波。你要不要？你坐好，你站着好了，站着没关系，站着没关系，应该可以拍得到。来喽，射喽，射喽。好，等一下。不知道人会不会开进去？没有看到人，太暗了，太暗了。来一点正的。爱心吗？对，爱心这爱心。手机开始那个。我觉得这声波会震到我的手机。为什么都黑的？靠腰。就这样。觉得手机容量很吃啊，太强了，太强了。好吃了，我的开始卡了，好钝哦。我的还 OK， 还撑得起。再来啊！成效几局啊？32而已。我的32。星星。哎，有点大。哦，这个漂亮。破坏我影片的质感。这个。哦，好猛！太亮了。对啊，太亮了，再暗一点。
这个哦，这一定要拍的啊！好大个的，啊，这掉头上多好！那种立体感，超猛，哎呀，整个旋转，哦，好帅哦！好立体。哎，很立体，对啊，超帅。那个风这样吹，感觉棉花吧？对。哎，没办啊。哎，很像蒲公英。蒲公英啊，蒲公英。太亮了，我这。哎，还有吗？还有。我在录。给吹。哇哦！我刚好这颗录到哎，超漂亮。厉害厉害。It's so beautiful。哎，想想。容量不够吗？不是，叫我清理一下在手机的那个。哦。太累了，好好欣赏。哇！这颗真的漂亮，震撼，这个超漂亮。超大，又立体了，又立体了，超大颗的，离我好近的感觉。我第一次看到很近的烟火是在义大，哦，看真的超近的啊！我是完全90度在看，车子在叫了。对啊，太大声了。谁撞那么大声？又来了。手才不会用冰。这整个高层都贴到这里，只有音量。不知道85大楼看不看得到？应该看得到。只是应该不会，可能没有。哦，这个哦，好像棉花棒，棉花，那棉花。演员呢？我跑进来看的。这个完全没有录到。哎，这逆怒山，应该有吧？没有录到，黑黑的。好吧，刚好错过。哦，这个好漂亮。那可以。又来，下一步来。来。声音会录进去。他不给我继续录了。
停了，他不录了，他懒了。不用声音后置剪掉就好。啊，其实也不用讲，我们刚才没讲什么。哎呦，冲下来了，掉下来。哦，他这个很喜欢放这个大头。他根本就是为了这里而放。这声音好好听啊！哦，机关枪来了！连续的。哦，这什么虫？这什么虫？丑吧？这什么虫啊？这是丑吧？哎，这个不用录，这个人家飘好慢哦，好可爱啊！那是灯吗？我这应该拍不到吧？好猛哦，这种虫。哎，我第一次看过这个哎，我是地上，它射 LED 上去哦。不知道啊，然后它没有啊，它是火哎，它烧完了。应该是有线吧？用线去连吧，萤火虫，蛮屌的。虫喷射，萤虫喷射。来了！剩几分钟？你们就看我的影片吧，超久的。最后我就要你看，直接爆掉了。7了，差不多快结束了。还有3分钟。中间有暂停一下。那差不多快结束了。那我要改我拍照的。整个糊掉了。哦，那个人在下面放。好亮！房子好大哦，然后好大哦！后面开始，越来越精彩。哦，这些都一定要拍照啊！交给你。我只要动中指就好了。哇，看到漂亮的动一下中指。动你的手指。哦，剩1分多钟了，要把握。最后一次，最后，刚刚有一颗放失败的在地上跑。哦，这好亮！哇，这最后啊，高潮没了，高潮最后就是猛，最后就是猛，最后就是猛，这期都没错。哎，拍没有画面，没有画面。哇，信号弹也跟着发放。